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咯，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，或者扫描 QR Code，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请大家继续分享。Kitty 这边是表妹30岁的例子，是，就是我表妹她今年只有30岁，她嫁到了一个非常传统的家庭，那他们家庭就遇到了要拜神明，那就拜行类，然后甚至于就是拜比如说拜公嘛，那行类来讲的话就是三牲嘛，就是鸡肉，然后鱼，还有猪肉嘛。那她婆婆很特别的点是，她婆婆要她早上5点哦就要起床，不可以买现成的哦，因为现成的不健康，外面会有味精，要自己煮。啊，她想说婆婆会帮忙吗？不会，婆婆早上要去。要运动，对，她要去运动，所以她要自己弄。那她对于一个其实30岁的女生，其实不可能会煮嘛，她就遇到鸡有规定哦，要整只鸡，因为整只鸡去那个滚那个汤哦，它才会那个汤才会甜啊。汤拿去那个用萝卜汤，哎呦就好吃，或是给小孩子煮宝宝粥。可是鸡的话，她婆婆会说上面不要毛哦。可是其实现在处理的方式都已经很干净了，可是她婆婆还会要求她，所以她还要去挑毛。那鱼的话就是，其实我觉得煎鱼真的是一门哲学。就像连我也不会煎鱼，我只会烤鱼而已。她是你知道那种煎鱼那种大条鱼怎么煎呢、啊？她要自己搜搜，啊，乖恰恰，她好吃。那猪肉的话，3层最好吃了。那它会有一些猪肉的毛有没有？它会毛囊炎的那种内砍的有没有？她婆婆要她挑掉。那她就说哦，那种的时候，她就买黑猪肉，因为白猪肉的毛比较。看不到，黑猪肉比较好找，然后再来就拜公妈喽，菜哇，基本6样，对不对？她婆婆要求10样，所以她而且他们是3个大节，清明、端午、过年都要拜，她到现在我都叫阿辉塞啊，她现在完全就是所有的料理都会，然后那她婆婆本身因为洁癖的问题嘛，她也是一个非常大的困扰。我去她家，我去过一次，我不敢去。因为像他们家，据他说啦，他们就是因为我们现在的厕所都会干湿分离嘛，会有一个塑胶门，她婆婆不可以有水渍在上面哦，所以等于是他们只要每次洗完澡都要全部擦干。那我们说有那种暖风干燥机有没有？不可以用，还偷贼了，电价贵了，对，然后他就要自己抹。那我上次去他家上厕所的时候，我真的是。我觉得好辛苦，因为我去上完之后洗手嘛，水渍有没有？我看他拿抹布，赶快擦，然后就变成我上次去他家之后啊，我憋尿，我不想要再看他再去擦那个动作，你知道吗？我就觉得哇，然后头发也是到他家，我想说哇，他一直看我，可能是觉得我今天很漂亮，没有，他看我头发长。有没有掉头发？如果掉头发，她就要在那边用，在那边剪，因为她婆婆平常是叫她用吸尘器吸完，对不对？可是其实像吸尘器边边角角不会到那么干净，会叫她再用除尘纸拖把再拖过。那像她在家里的装扮，就是布的那种浴帽，或者是一个很宽的头巾，甚至于就是一个鲨鱼夹夹起来，才不会掉头发。那还有就是我们刚才讲到教养的问题，她也有孙子，对。因为那个阿妈都疼孙嘛，敬雄，啊，可是也是一样遇到了巧克力啊，哎呦，啊，养乐多多多都会买嘛，不是一瓶哦，几百哦，一盖零几百哦，太小了。哎，你这边太多了，1岁多的小孩子怎么可以这样子喝？然后也是给糖果，然后你给了对不对？你就说阿妈，就说妈妈啊，小朋友跟水还没在假设，阿诺不欢喜哦，你出去啊，这弯刀哎，没有，你因为拍三米，然后就是我表妹就是也不太敢，就是跟她婆婆讲什么，不敢顶撞，怕磨雷毛嘛。那她婆婆也是，其实到最后她婆婆后来最后一根稻草是也听她的话，是因为像她的儿子是过敏，鼻子性过敏，然后她晚上睡觉鼻水会逆流，会咳嗽。那她一直给她吃甜的，小孩子会更严重，反复的一直咳，咳到最后，她有一天早上送医院挂急诊，因为小孩子晚上一直吐，咳到是吐。后来医生说肺炎，哎呦，已经吃甜的吃到变肺炎之后，她婆婆才不敢说话。冰心这边说，有一种婆婆是为了给小孩投期款买房子，一切的幸福都靠她。不是，
我觉得我们现在其实有很多婆婆妈妈哦，都是帮小孩子买房子，然后头期款都是，所以我们有朋友的例子是这样子，他妈妈当时就帮他们准备头期款嘛，然后买了房子给他们，然后他们自己缴贷款，所以他就觉得这个家是我的，我卖给你们的，所以他就刚同样的嘛，他就觉得他有个钥匙，他就觉得他应该有个钥匙，然后呢，他又觉得他的老婆不爱打扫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你们家都乱七八糟，所以。所以呢，他就觉得他要有义务来，你老婆不会照顾你，你又爱他，那我也没办法，对不对？那身为妈妈的我，实在不忍心你们过这种生活，在这种环境下生活，所以呢，就会帮他打扫家里。他就觉得妈妈当到这样，你还要我怎样，对不对？可是问题是，这种行为讨好不了任何人呐、啊，因为他们夫妻感情还蛮好的嘛。有一次就是那个。特别约了一个时间，然后大家都请个假，然后打算出去玩完以后再回家共享温馨面个，这时候就门开了，人家要，所以那时候他老婆就非常非常的火大，就是说原来我都还可以忍受，你知道吗？可是因为这种关键点，就突然就所有的不方便、那个不愉快都起来了，就是说今天虽然我很谢谢你帮我买这个房子，可是问题是接下来钱也是我们自己缴的吧，我有没有权利决定我家应该怎么摆设？因为有的时候他婆婆就觉得这样不好看等等，你知道吗？会觉得这样不顺手等等，会觉得这个椅子怎么会这样放，就回到家以后就转向家就转向，所以就觉得很不受尊重。对，有时候有的婆婆像我们这种有一些婆婆都会说啊，厝我买啊，我那不用礼拜，好，这个要改掉了。还有我有个好朋友，他的方式，哎，孙公老婆收起，再给我锁匠哦。我觉得现在对付婆婆最好的方法是换那个指纹。婆婆就进不来了，因为好媳妇。你不觉得婆婆总有那一把钥匙会开门？那一把钥匙，密码锁，通常都是锁，还有密码，对密码，或者看眼睛的，或者看指纹的。哦，来行的哦，吴老师这边还有一个故事是关于公公走了以后，婆婆涨价，对对涨价以后，那但是这个三个孩子，大哥哈，就是他大哥，然后这个第二个这个妹妹哈，这样。结果有一天，这个大伯的事业做垮了，那临时要钱，那所以他们家的土地本来是讲好说要大家平分嘛，结果哎，这个婆婆没有经求，经过大家同意就偷偷拿去卖掉了，然后给大儿子去还债。哇！那我的学生哈，我有个幸福导师班，这个学生是第二个二媳妇嘛，他就很生气啊，就气他老公，你为什么？妈妈把这样弄走啊，我们的几百万呢？好，阿龙伯去啊。对。嘿，那她老公说：“好家仔，你管我的钱，就是说我的那个学生，他是在管钱，管他家的钱。不然如果有可能婆婆讲几句话，她老公可能也钱会拿出去。所以她的老公跟她说：幸好你在管钱，所以我们家幸好太太管钱。对。啊，那个没有了，本来就不是我们的。啊！但是他还是生气了，因为你不生气吗？你们都不生气吗？这个没有经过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这个毕竟不是，并没有，还是父母赚的嘛。对，父母赚的，父母活着时候要给谁，那是他自由。这是有时候会有期待啦，对啦，会觉得说啊，长辈的钱会生气啦。可是问题是在法理上好像也 对，这个是每个状况不太一样。对，所以我就劝他说：“好家在你的老公把钱交给你管。”后嘎仔，不然规划用胖胖去，你更是没有。是。那冰心这边是有朋友的公公在过世以后，夫妻回来陪婆婆住。对啊，我就觉得有的时候真的要知道，小孩子有的时候也是每个人都想要当好婆婆，也每个人想要当好媳妇。可是你要给我们机会啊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的这状况是这样子：公公过世以后，那个老公很孝顺嘛，就跟老婆商量说：“我们回去陪妈妈好不好？”我觉得她真的太孤单了。然后呢，她就觉得老公那么孝顺，那好吧，我们也就回去。就回去以后，她老公本来就很爱煮菜，那我那个朋友都不善厨艺啊，所以她经常做的就是鼓掌部队，就回去一起住以后呢，然后她还是这样干，她老公还是每天这样做菜。哦，她妈看到以后
看到她一样可怜哦。每次她老公在做什么的时候，她觉得好好吃，你好棒，她就她妈就一句可怜哦。这样也不错啊。不是，然后她就觉得说，到底怎么了嘛？你为什么不能够就这是老婆主呢？对，她就觉得怎么不是老婆主？为什么都是我儿子这样子？我儿子可怜，可怜，上班回来还要煮，对，还要煮，然后你就可是儿子煮饭，拍拍手就好。可是儿子煮饭，搞不好儿子真的是乐在其中。他是喜欢啊，他本来就喜欢。有些人煮饭反而是一种释放，对。而且其实现在男生煮饭其实不输女生哎，我遇到很多老公都好会煮饭的，对啊。我觉得那个婆婆可能不知道，因为男人煮饭的时候很性感，很帅，很 man。